说淘淘喜欢牛羊娃子烤肉，烤好了自己不是拿来哄女朋友，女朋友烤肉时你决定跟她分手吗？呢？听消息入肚，搞活淘淘非常难受呀。他的爱人离开了，不想再吃烤肉了。他们最爱吃的那个黄面，你变成意大利面了。你爱上法式牛排，忘记我这个烤肉了。你说过只爱烧烤，你是黄面，我是烤肉，我是你的烤肉啊，你是我的黄面啊。我们多么般配呀！你怎么就放弃了？我是你的烤肉啊，每天有着吃的呢。你是我的黄面啊，可你还是跑掉了。你看不呀，咱们你看不呀，看我们的大是不呀，这三下不呀，你的家家死了不呀，俺们的装不呀，我打的是你。我的女朋友跟别人跑了今天，我的亲情差距到现在，知道了吗？哇哦，马卡拉达，烤肉味上黄面来，我是你的烤肉啊，你是我的黄面啊，我们多么般配呀！你怎么就放弃了？我是你的烤肉啊，每天有着吃的呢。你是我的黄面啊，可你还是跑掉了。烤肉味上黄面来。感谢烤肉爱黄面 MV 独家赞助商奥格菲面膜，想要变得和阿纳尔汗一样水润焕白，就用奥格菲面膜，3天贴1片哦。感谢西北地区别具一格的野马国际生态园对场地的赞助，逛公园首选野马国际。感谢西北地区街舞第一天团 DSP 舞蹈协调，感谢启航代驾车辆协助，乌鲁木齐品质代驾就选启航。晚上 party 新去处，感谢波友世界对本 MV 场地大力支持。想在天上飘就来云来客，享受西餐厅，享受极致慢摇就来 Milk 慢摇，在佛吧爱音乐品泰国菜。感谢天天宿醉的土百宿醉之星场地赞助，感谢沙漠绿洲总统套房赞助，夏天想放松首选沙漠绿洲。